7月17号早上6点40分左右，民众报案，一名男子不明原因倒在花莲市中华路平交道的铁轨旁。警消到场后，发现男子头部有撕裂伤，而且已经明显死亡。附近民众表示，凌晨4点多有看到这名男子在旁边公园饮酒。至于是否喝醉自撞或其他原因，还有待警方调查厘清。花莲市平交道铁轨经传有男尸，17号有晨运的民众行经中华路平交道时，突然听见有一个男子倒卧在铁轨旁，吓得赶紧报警处理。警方获报后到现场，发现这个男子已经明显死亡，头部后方有明显外伤。而死者的舅舅表示说，45岁的死者他是住在基隆，平常是担任保全人员，没有结婚，父母都离世了。平常他有喝酒习惯，不晓得为什么会出现在花莲，接到噩耗他也吓了一跳。他保全人员，之前都在基隆这样。基隆保全人员，他一个弟弟当警察。他下午可以赶得上回来，1点多可以赶。今天他最近什么时候回来？最近都没有看到他回来，我今天吓了一跳才知道电话了，刑事局打电话给我才知道了。他平常住哪里啊？在基隆啊，保全人员嘛。有结婚吗？还没有。他怎么要跑到花莲来？你也搞不清楚。那我也不知道，没有联络嘛。没有。平常喝酒习惯吗？会喝酒。警方表示，清晨4点多接到列车回报说，经过这个平交道时，看到铁轨旁边有异物。没想到清晨6点多接到民众报警，说看到一名男子横躺在铁轨旁，疑似失去的生命迹象。警方到现场发现男子已经气绝身亡。而附近的民众指称，在凌晨听到铁轨旁公园石桌有人在喝酒喧嚣，详细的事发情形还必须由警方做进一步调查厘清。大花莲新闻综合报道。